来，各位车友啊，今天呢，我到吴姐这里来修我X7的那个电动踏板，然后今天约了我们一群的车友过来检查一下他的车辆。这辆 i3是22年，你是22年12月份的车，22年11月份的车，然后他的车呢一直开到现在问题不断啊，先是在充电中报故障，在行驶中报故障，都是传动系统损坏，在 4S 店呢一直就是查不出硬件损坏，老是给他刷系统，没有彻底解决。那么这个事情我们先不说，等下一次开出故障我再给他诊断。现在他的问题就是发生过一次事故以后，刚才我去路试了，在70码左右的速度向右边打方向，打到一定的角度会有震动的感觉，有震感，然后会听到一些咯咯咯的声音。然后我判断是轴承不好，因为发生过事故，轮毂、轮胎都受过伤的话，应该是轴承受到冲击不好。所以现在呢 ，4S 店是拒保，对吧？4S 店拒保，他说你发生过事故他不保。那么现在我们给他先换一个轴承，看一下能不能把这个故障消除啊。然后现在我们正好采访一下你，你是第一次是在小局充电，大概是什么时候啊？去年23年的10月、11月左右，那就是车开了1年左右不到，1年对，1万公里不到。在小局充电，其实你充电的时候没有报故障，没有，开出去1公里左右，就报一个传动系统损坏，抛锚，然后我叫了保险的救援，拖到4S 店，4S 店刷个系统，再后来是发生事故，17月15号左右，开高速来上海，回程的时候，行驶中失速，跳 N 档，行驶中失去动力，跳 N 档滑行，对，然后但是这次拖到4S 店好了，拖到就好了，故障了没了，灯开了就那么也理解 4S 店是检测不出来，因为没有故障。然后他帮我试了几节车，也没有，就是我没问题，消了故障码出来。所以说现在是这个情况。关于传动系统故障，它是报了2次，其实2次都是在行驶中爆出的啊。我怀疑它的 CCU 或者 CSC 有问题，但是我们肯定是要理解 4S 店，因为没有故障码的情况下是读不出来的。那么只能等下一次你碰到了以后，直接拖进店，让它检测，让它上传数据以后，看看是不是能够判定哪个东西更换，哪个东西彻底解决。那么至于现在这个70码左右向右打方向有共振感呢？我们现在包括我们技师都出去试过车了，怀疑是轴承拆下来。那师傅啊，来轴承给他来，轴承我们演示一下。拆下来以后你转一下，转一下以后，那能够明显感觉到里面有震感啊，那就是这个轴承是坏了。但是 4S 店说是没问题，包括维修厂也说是没问题，但是当时保险没有去更换这个轴承，只是做了一个基础的维修。那么现在我们把轴承换完以后，再去路试试一下吧。现在正在更换。我们吴姐这里一群人在给她研究怎么改车子，她还想改装。然后旁边放了一条3系的轮胎啊，大家应该知道，刚才因为去路试的时候怀疑是轮毂轮胎嘛，先给它换掉以后，换了一套3系的上去路试，路试完以后不是轮毂轮胎的问题，然后我再路试我就说是轴承嘛，现在再换轴承，换完以后我们再去路试给大家看一下。现在轴承换完了，轴承换完以后呢，刹车那边因为压力感受到变化了，我们拿电脑读一下，重新做个匹配，然后就去路试。现在那个轴承换好了，我们出去路试一下，感受能不能解决这个问题。好像有点那种没坏的样子了。现在感觉不，我有精神衰弱了，现在都。当你注意到一个故障以后，你会一直去注意它。对，特别是这种异响。对，我还疑神疑鬼。都会这样，人都是这样，我也会这样。而且我们有一个特点，其实我们所谓的疑神疑鬼，其实它真的是有变化，我们是真的感觉到它有变化。对，很多人他不相信，他说你心理作用，其实不是的。他说我矫情，我们是很敏感的。来吧，没有了，真没有了，没事，丝滑的很，真没有。哇哦，就像在穿鞋子的感觉，是不是？这是能播的吗？是不是？真的没有，真的好丝滑，一点点印象都没有了。它的问题就是向右打一定的角度，当右边的轮毂轴承吃到负载的时候，相当于整个车在压它嘛。对，会有异响。现在没有了，就是轴承的问题。对，特别是我超车的时候，这种就很明显。现在速度70多，向右打方向，随便什么角度，完全没有。非常丝滑，你都开80的都没有，那是肯定没有了。因为刚才我们试的时候就是一点点打消防。刚才太容易试出来了。对，同样的方法我们再试一次，就是完全不同的。而且这次的路况的一个测评全都是。好，各位车友，今天这台车的异响问题已经解决了啊，换完轴承就好了。这其实并不是一件很难的事情。我们这边2个技师和我上车试车以后，都是判断轴承有问题，但我不知道为什么他在外面所有的地方都跟他说是正常的，就是所有维修的地方，其实你们只要用心一点，很多问题都是能够解决的。你们不要怕麻烦，好吧？所以今天视频就到这里。